阿妹，我下班了。阿妹，二哥，你回来啦？弟妹也在呀。我陪我姐聊聊天啊。姐夫，你今天没买菜吗？今天买了点肉，一会儿做一锅卤肉，再给你们做点刀削面吃啊。自从回云南老家之后就没吃过刀削面了，以前在外面上班的时候老爱吃了。就是因为你爱吃，所以今天做给你尝尝。你们先聊着，我去做饭了。好。刀削面有啥好吃的呀？小舅子，烧锅。幸福洋溢着甜蜜，阿妹不求富贵，只要哥哥的心。你我携手前进，十指连心。青山绿水白云间，萦绕阿妹的笑脸。阿哥嘹亮的歌声飘荡天地间，点点滴滴洒落阿妹的心间。源源不断的春雨，唤醒我的心灵。今天很小雨，幸福洋溢着甜蜜。阿妹不求富贵，只要哥哥的心。你我携手前进，十指连心。小舅子，叫你姐他们出来吃饭吧。好。这刀削面太满足了吧？阿妹，好吃吗？好吃，做的比外面的都还好吃呢。姐夫，我觉得你可以去开个店了，就卖刀削面，生意肯定好。可以考虑一下，我们一起合作，一起当老板。